现在呢是一个彰显个性的时代啊，大家的审美是越来越多元了。尤其是在演艺圈，你绝对不能仅仅用帅哥美女来形容各路明星。现在好像有这么一个趋势啊，女明星纷纷当起了女汉子，而男明星则是越来越妩媚。马天宇，贾乃亮是不是比较适合？陈坤挺好看的呀。当林玉春引领了一批女性的中性潮流，当范冰冰、刘诗诗等众多宅男女神们纷纷以爷们儿、汉子自居时，我们不禁想问啊，女神呐、啊，你们要让男明星情何以堪呐、啊？当然，男艺人们也不甘示弱，立刻的绝地反击。如果说到男明星妩媚，你想到的还是这个雷导唐伯虎的如花的话，那您就 out 了。现在的男明星妩媚起来，必将瞬间的颠覆三观。别问我是谁，请与我相恋。余文乐这走的一直是偶像男小生的路线，为了角色不惜挖起了反串，只可惜勇气有余而美感不足。不过话说，余文乐这是不是偷师好兄弟谢霆锋呢？我送我的水粉，因为做工作一日咧好干好干，跟住攞水粉，哇我真系跌下咗自己。耍酷扮帅一直是谢霆锋的常态。如果让年岁尚小的 Lucas 和 Quintus 看到他的老爸曾经的这一副模样，两个小朋友会不会有这样的疑虑呢？究竟是该叫 Daddy 还是 Mommy 呢？如果说以上两位的妩媚更多的是为了制造喜剧效果的话，那么现在自称二哥的黄晓明则实实在在的惊艳了一把。三，哇，喂，我突然间想起这么一句话，我特别要送给你，我和我的小伙伴们都吓到了。黄晓明的烟熏妆不仅惊呆了众多的小伙伴，更是引得众多的女粉丝竞折腰啊。千万不要再以为烟熏只是女人的专利了，现在的众多男明星都纷纷爱上了烟熏妆。哥魅惑不？摇着思密达，烟熏不就是熊猫眼儿吗？其实烟熏妆在国外还是一个比较流行的一个方式。像Johnny Depp，我非常喜欢的演员，他在那个加勒比海盗里边都是烟熏妆。当我看到他化那个妆的时候，特别想给他打一电话，我说怎么了这是？我是真的接受不了。带上你家沙溢？绝不会。我会把他轰出门。如果说男明星的烟熏妆多少还透露着男生的几分俊朗的话，那么能够问鼎妩媚男星冠军的罗志祥，绝对可以瞬间的秒杀众多宅男女神。或许有很多女生还是从罗志祥的身上才懂得什么叫做千娇百媚。我是真心觉得，如果我是女生，一定超正的。要专心，不要乱看辣妹哦。我辣吗？我们是姐妹淘。我算娘，我很娘的一个人。你好像给自己还起过很多各种各样的名字，罗娘娘啊，对，姑姑啊，对，姐姐啊。通常男孩子真的会不高兴啊，听到别人这么叫，女孩子我蛮喜欢的。